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阿全。今天想来跟大家聊一个很多人家里都可能遇到的问题。不知道您有没有过这种经验？明明衣服才刚洗好，闻起来香香的，结果穿出门，天气一热，稍微流点汗，一股说不出来的酸臭味就从衣服里飘出来，真的是让人很尴尬。尤其是家里的毛巾，擦完身体总觉得有股黏黏的味道，还有贴身的内衣裤，那味道更是明显，洗了好像跟没洗一样。很多人以为是洗衣精放不够，还是柔顺剂买错牌子，结果不管怎么换，怎么多倒，问题都还在。甚至有人会怀疑，是不是家里的洗衣机用太久，该换一台新的了。其实阿全家里前阵子也遇到完全一样的困扰，我老婆为了这个问题烦恼了好久。后来我实在受不了，就特别去请教了一位真正的专家。这位专家是一位开了10几年洗衣机维修型的陈文斌师傅。陈师傅可以说是从小在洗衣机旁边长大的，因为他爸爸开的传统洗衣店到现在已经超过40年了。我把这个问题一说，陈师傅笑着跟我讲，这个问题最近特别多，但他发现大部分的人都找错了方向。今天阿全就把从陈师傅那边学来的专业秘诀完整分享给大家，让您彻底解决这个烦恼。陈师傅跟我分享了一个他前几天处理的案子。家住新北市板桥的王太太打电话跟他报修，说家里的洗衣机洗出来的衣服味道非常难闻。陈师傅到现场一看，也觉得很奇怪。那台洗衣机从外面看干干净净的，不锈钢内槽看起来很光亮，门口的橡胶圈也没有发霉的痕迹。但是只要一按下启动，开始注水运转，那股闷闷的臭味就立刻飘散出来。陈师傅靠着他多年的经验，直觉问题绝对不是表面上看到的这么简单。他告诉王太太，我们每天穿的衣服其实比我们想象的还要油。我们身体会自然分泌油脂，还有不断代谢的老废角质，这些东西都会附着在衣服纤维上。特别是夏天穿了一整天的 T 恤，运动流汗后湿透的毛巾，还有睡觉时盖的被单，上面都沾满了这些东西。问题就出在，现在很多人洗衣服都习惯用冷水，或是只用一般强调温和的中性洗衣精。这样洗根本没办法把这些顽固的身体油脂完全洗掉。那这些没被洗掉的油，最后跑到哪里去了呢？它们会随着水流慢慢粘在洗衣机那些我们看不到的内部零件上。陈师傅打了一个很传神的比方，他说，这就像我们煎完3层肉，那个锅子放着不洗，是不是会有一层白白硬硬的猪油？时间久了还会发出油耗味。洗衣机内部的情况就是这样，那些身体的油脂、皮屑，还有没冲干净的洗衣精残留物，全部混合在一起，在洗衣机的管线和外槽壁上形成一层厚厚的黏黏的脂肪酸块。这层东西就是那股刺鼻怪味的真正来源。更可怕的是，这个由脂肪酸构成的黏腻环境，加上洗衣机内部温暖又潮湿，简直就成了细菌和霉菌繁殖的天堂。它们在这里有吃有喝，快乐生长。尤其到了台湾这种梅雨季或是夏天，温度、湿度都到位了，它们就繁殖得更快。所以夏天洗衣服的怪味问题才会特别严重。陈师傅为了让王太太相信，在征得她同意后，把洗衣机做了部分的拆解。他说那个画面，连他这个看惯脏污的老师傅都觉得很惊人。在洗衣机内部的排水组件还有外槽壁上覆盖着一层厚厚的像是灰色泥巴的粘稠物质，凑近一闻，那股味道混合了水沟的腐臭和油脂的酸败味，跟王太太衣服上的怪味一模一样。找到了问题的根源，解决方法其实就很简单了。陈师傅说，这套方法是他爸爸那辈开专业洗衣店的秘诀，只要学会了，我们家里的洗衣机也能跟新的一样干净。而且最神奇的是，只需要用到一样家里可能就有的东西，但是放的顺序和方法一定要正确。如果用错了，不但没效，还可能对洗衣机造成伤害。
这个神秘的法宝就是强效碱性洗涤剂。陈师傅特别强调，不是我们平常用的那种中性洗衣精，而是碱性的。为什么一定要用碱性呢？他解释说，洗衣的根本原理其实就是基础的化学。我们前面提到的那些粘在洗衣机里的脂肪酸块，它的本质是酸性的，所以根据酸碱中和的原理，我们必须要用碱来对付它，才能把它彻底分解剥离。这就是专业洗衣店处理顽固污渍的核心观念，但我们一般人不知道，所以一直用中性洗衣精在洗，当然只能洗掉表面的脏污，对付不了深层累积的脂肪酸。光有碱性洗涤剂还不够，还有一个关键要素，就是温度。那些凝固的脂肪酸块在常温下是固体，很难清除，但只要一加热，它就会融化成液体，这时候要清除就容易多了。所以我们在清洁的时候一定要搭配热水。现在我就来教大家详细的步骤。首先，把洗衣机的电源先关掉，这一步非常重要，不然你加热水下去，洗衣机可能会当成药洗衣，直接把水排掉。接着，尽量将热水加到洗衣机里的最高水位，但不要全满。温度的部分，陈师傅建议控制在摄氏50到60度之间最刚好，效果最好，也最安全。然后倒入大约一个我们外面买饮料那种纸杯分量的强效碱性洗涤剂。当碱性洗涤剂和热水混合后，会产生化学反应，让水温稍微再升高，这就是溶解脂肪酸的关键时刻。接下来就是耐心的等待，盖上洗衣机的盖子，让混合了碱性洗涤剂的热水在洗衣机里静置浸泡至少2个小时。这个过程是为了让碱性溶液能够充分渗透到洗衣机内部所有我们看不到的角落，慢慢去软化，分解那些顽固的脂肪酸块。很多人可能会担心，这样用强碱加热水泡着，会不会把洗衣机泡坏？陈师傅请大家放心，这不但不会损坏机器，反而是在帮洗衣机的5脏6腑做一次彻底的大扫除。浸泡2个小时之后，打开盖子，您会看到惊人的景象。原本清澈的热水会变得非常浑浊，水面上可能还会漂浮着一些灰黑色像海苔一样的屑屑。不要怀疑，这些就是从您家洗衣机内部剥落下来的陈年污垢。第一次看到的人真的会吓一大跳，不敢相信每天洗衣服的机器里面竟然这么脏。看到这些成果后，我们打开洗衣机的电源，选择标准洗涤模式，让洗衣机自己完整的跑一次清洗流程。这时候记得把水位调到最高，并且将漂洗的次数增加到3次以上。目的是要确保所有被分解出来的脏污和残留的洗涤剂都能被彻底冲洗干净。等整个程序跑完，您再去闻闻看洗衣机里面那股困扰您已久的刺鼻怪味，保证会消失得无影无踪，取而代之的是一种非常干净清爽的气味。但是这样还没结束哦，还有最后一个步骤要做，就是亲手清洁洗衣机门边的橡胶密封圈。这个地方因为是双层结构，有很多缝隙，光靠水流是洗不干净的。您可以用手轻轻把它翻开，会看到里面藏了很多黑色的霉斑和污垢，用一条湿抹布或厨房纸巾把它仔细擦拭干净。如果霉斑比较严重，可以用稀释过的漂白水来消毒，比例大概是1公升的清水里滴个几滴漂白水就够了。擦完再用干净的湿布擦一次，就非常完美了。陈师傅建议，像这样的大扫除，一般家庭大概1个月做一次就很足够了。如果家里人口多，洗衣量大，或者有成员经常运动，流汗量比较大的，那可以缩短到半个月做一次，特别是夏天可以稍微频繁一些。讲到这里，陈师傅又跟我分享了一个能让清洁效果加倍，号称是他们家洗衣店的独家秘方。学会了这个方法以后，基本上就不用再担心衣服会出现怪味了。这个秘密武器就是
过碳酸钠，也就是我们常听到的活氧漂白粉。它的作用是在碱性洗涤剂清除了主要的脂肪酸油垢之后，做一个更深层的杀菌和除臭。过碳酸钠碰到水会产生活性氧，这个活性氧有非常强的氧化能力，可以把残留的细菌、霉菌彻底消灭，还能深入衣物纤维，分解掉更微小的污渍分子，达到漂白的效果。但又比传统的氯系漂白水来得更安全，不伤衣物也不刺鼻。使用方法非常简单，就在我们用碱性洗涤剂做完第一次清洁之后，接着进行一样，再次往洗衣机里加入50到60度的热水，然后倒入大半杯到1杯的过碳酸钠。您会看到水里开始冒出很多小气泡，这就是活性氧正在作用的证明。同样，让它浸泡1到2个小时，然后再跑一次标准的洗衣流程。做完这第2次的清洁，您的洗衣机真的可以算是焕然一新，从里到外都干干净净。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提醒，碱性洗涤剂和过碳酸钠绝对不能同时放下去，因为它们会互相反应，抵消各自的效果，一定要分开，按照顺序使用。当然，除了定期大扫除，平时的保养习惯更是重要。陈师傅分享了几个重点。第一，衣服洗好后，尽量在30分钟内拿出来晾干，绝对不要闷在洗衣机里过夜。潮湿的环境是细菌的温床。第二，洗完衣服后，洗衣机的门一定要打开，保持通风，让里面的湿气完全散去。第三，洗衣精要按照包装上的指示使用，不是放越多越干净。过量的洗衣精如果没冲干净，残留下来又会变成污垢的来源。第四，如果衣物材质允许，尽量用摄氏40度以上的温热水洗衣，对于清除身体油脂的效果会比冷水好很多。第五，要定期清理洗衣机底部的排水滤网，那里会卡住很多棉絮、头发，影响排水，积水也容易产生臭味。最后，陈师傅也回答了一个大家最关心的问题，那我平常洗衣服可以用碱性洗涤剂吗？是不是所有衣服都适用？答案是，平常使用碱性洗涤剂确实能更好地预防油垢堆积，让洗衣机保持干净。但是碱性洗涤剂的洗净力比较强，不是每一种布料都能承受。像是棉、麻、人造丝这些天然或半天然纤维，它们很耐碱，所以家中的毛巾、棉质 T 恤、内衣裤、床单等等，用碱性洗涤剂洗，清洁效果会更好。但是有几种材质是绝对要避免的。第一是丝绸，第二是羊毛，这2种都是蛋白质纤维，碰到碱性物质会被破坏，造成衣物缩水、变形、失去光泽。第三是皮革和皮草类的制品，碰到碱会变硬、龟裂。第四是上面有很多亮片、珠子、金属装饰的精致衣物。第五是容易褪色的深色衣物。要怎么判断呢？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看衣服内侧的洗涤标签，上面都会有清楚的标示。如果不确定，就用中性洗涤剂，或是送到专业的洗衣店处理最保险。好了，今天阿全分享了从陈文斌师傅那里学来的专业知识，帮大家总结一下重点。第一，定期用1杯强效碱性洗涤剂，加温热水浸泡洗衣机，分解油垢。第二，进阶保养可以再用1杯过碳酸钠，做第2次的杀菌除臭。第三，平时洗衣要根据衣物材质选对洗涤剂。只要掌握这几个原则，并且养成良好的洗衣习惯，相信大家都能告别衣服怪味的困扰。希望今天的分享对您有帮助。我是阿全，我们下次见。